睡了吗？没睡的话，我们一起来听听歌。很多时候，我们只能把男人的痛忍下，把难咽的苦咽下。我们只能安慰自己，撑过去，一切都会好起来。你是不是有很多次，难过的不想见任何人，自己在无人的角落里大哭一场？然后擦干眼泪，微笑着面对他人。你是不是有很多次咬着牙把委屈都咽下，不去抱怨生活对你的不公，沉默地走开？你是不是有很多次身心疲惫，却还要硬撑着面对生活，依然微笑，从不喊一声累？很多人都说你是一个打不败的巨人，从不认输，从不软弱，可只有你自己知道，自己微笑之下的伤痕有多痛，咬着牙咽下去的委屈有多苦。对一个人来说，控制得了的叫表情，控制不了的叫心情。要看一个人的内心，不是看他的表情，而是要去听他内心的涌动。现在的我不是不累，只是不敢说累；现在的我不是不想流泪，只是不敢软弱。生活就像一个无底洞，无时无刻不把我们吞没。有多少人为了不让父母操心，为了让家人安心，咬着牙将满肚子的苦楚含泪咽下？有多少人虽然脸上挂着笑容，但心里却藏着说不出的委屈？有时候不是我不累，只是我不敢说累，因为生活不会因为我服软含泪而对我有一丝的仁慈。很多的时候，我们不得不让自己变得强大，我们不能喊累，我们不能喊痛，我们不能软弱，我们也不能倒下，因为我们的身后空无一人。一生中的苦总是多于甜，泪水总是多于笑容。如果你累了，撑不下去了，记得停下来，适当的休息。毕竟来人间一趟，你总要多看看太阳。